欢迎光临你好你好你们从那个城来江苏坡วิ่งเชียงใหม่第一次来第一次来你们来看到เชียงใหม่喜欢什么喜欢很安静吗喜欢泰国菜吗喜欢水果你吃过了吗泰国水果好吃吗很甜榴莲你喜欢吗谢谢我们可以邓丽君的唱歌吗可以吗请你先好的甜蜜你笑得甜蜜蜜好像花儿开在松风里开在松风里在哪里在哪里见过你你的笑容这样熟悉我一时想不起哇你们唱得很好谢谢谢谢来相关欢迎你们下次再来祝你们玩得开心拜拜拜拜